好，欢迎收看《大下晡新闻》，我是苏宪文。新闻开始，先来看到在印度和孟加拉最近都受到热带气旋的威胁，落起了大雨，有至少20个人死亡，200+人撤离。放眼一看，亲像一片海，厝孤单徛伫个水内底。哈里马比比，啊，巴里亚拉巴扎，啊，屋都阿平个只，别个。Elvester are all over the gas for a finger back. Indo, you key swan, poor, poor, Kim Shit, Indo, Gamojana, the Shin Shomong, Nangakoka, Tongyong Teddy, Chalkwit, and Bajiza Banang. Umbra, Placenta, Chilam, or Hito Tigamra, or Bustavarina, to Umbra, Consocale, to Bustavas, you got a key. The Chadi among Jana to the Sotai, go get that your sheik, Shin, King, a bin, Tay, to shoot the Sun High.大部分因拢是用落瓜麦甲石板砌起来的厝。斯拉肯德大西，你看，我们的狗肉撒那破裂，以及我们的狗条弄出一个是塌了，狗肉变一个是。布尔布尔顶落的地点，相当靠近逊德班斯三角洲，而家在有一片的大障碍，垂直沿海街的所在，并无受到更加严重的损害。这片三角洲横跨着印度跟孟加拉，是真少伊洛瓦底海豚跟孟加拉湖休息的所在。更加因为有着全世界上大面积的红树拿湿地，在1987年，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入世界文化遗产。目前，布尔布尔已经减弱变成强低气压，会继续往内陆来移动。台视的李玉芳编译。天气转凉，身体就要顾好好势。在台中一名65岁阿嬷扫真久拢扫袂好，也阁有发高烧，去到病院检查已经是肺炎。医生嘛提醒，在65岁以上就是高危险群，一定要注意。65岁陈女士本身是肺腺癌的患者，也是糖尿病友。日前和孙仔传染着感冒，咳嗽、胸坎会痛，身体非常艰苦。我就家去感到，感到人艰苦，暗时啊半暝烧到39度哩。陈女士发高烧无退，感冒并发肺炎，住院治疗。医师讲，肺炎伫台湾排名是第3大的死因，唔通轻忽。抵抗力歹的囡仔甲老大人拢是高危险群，建议爱注肺炎链球菌结核型的疫苗。小朋友，然后再来就是成人，大概65岁以上，其实这个就是高危险群。然后有一些大概慢性病啊，哦，你本身如果有一些糖尿病、高血压、心脏血管疾病，或者是慢性肺气肿，还有像肾脏衰竭。医师提醒大家要注意身体所发出来警告。全身性的发炎反应会比较强嘛，所以你会觉得比较不舒服，就是倦怠感啊，或者是说你这个高烧啊，吼，还有就是说你可能一开始就觉得哦肺部的这个胸痛啊，或者是咳嗽，就一开始就是会有一些浓痰哦。包括咳嗽、胸腔痛、发烧等等，拢是罹患肺炎的症状，早发现就早治疗。台视新闻黄子琳、欧阳光辉台中报道。台湾一年有150万人拢对偏头痛非常的困扰。大拿主治病院的医师就来到台南进行健康座谈。医师表示讲，偏头痛那是持续了真久，甚至出现发烧的症状，就要赶紧就医。偏头痛连续7天，也是出现发烧、会吐，也是动作变慢，都要马上就医。透过大拿主治病院加医科医师健康讲座，民众才知影袂当轻忽偏头痛。每次头痛就喝咖啡，喝咖啡。那现在如果频率太高的话，真的经由刘医师的这样的解释，我就知道说不能只是喝咖啡，还是要找医师。自己常常在这看诊啊，然后对头痛就是束手无策，然后今天来听了，觉得还有另外的新的治疗方法，好像给我们一线生机。咱先了解，原来家己的头痛是危险的，莫讲时间过啊，治疗时间拢过啊，你再来看医生。啊，第二步嘛，免家己惊家己，知影讲啥物是危险的，啥物是无危险。他们的手指头都打不开。中风病人全身躯的经络安安，随着医学进步，有搁较适合的治疗方法，唔通随意就要放弃。慢步行确实有中风造成讲筋骨作硬的，其实因有较好的治疗，免常常拢伫遐叹开讲吼无法度治疗，还是讲着放弃复健。
大拿主治病院医师走出病院，深入社区的健康工作，要将正确的医疗和预防医学带给民众，守护民众的健康。台新闻孙爱卿、李百成台南报道。菲律宾的明达纳尔岛在无外久之前发生大地震，主在前往勘灾发放。在首都马尼拉的眼科急诊中心也发起了莫心莫爱的活动，要为家己的乡亲来出一份力。明达纳尔岛发生地震，主在即天手提着募款箱，要募大家一份善念。罗密欧欢喜算钱，这是一个朋友借来。但是，干那留下回去厝的钱，其他拢捐出去。等你个小姑娘，你个小姑娘多咯，该帮忙个人，该不该先去帮忙晒个那浪？该没有帮忙的，自然的，别个用肯定阿拉个。眼科急诊中心来看病人，真济拢是又个病又个散，但是爱心无输人。对大厅到后景区，大家拢踊跃来捐钱，拢想要为着地震的灾民付出一份力。做下边啊，解爸爸内都嘛啊，白先生啊，在爱 clinic， 是啦，爱哈那多多啊，那个卡多龙都是啦。一日透早，目睹新台币4000多块，也阁有上不给，就是祝福。台新闻林美嘉、罗维娜、菲律宾报道。关怀朋友、改善生活，伫个马来西亚，组织着帮助了印度裔个鲁纳格兰，即马因一家人嘛有了能力，会当回馈乡亲。鲁鲁，今次嘛呢，打工拢不难，但是鲁鲁可能咧这个啊，鲁咪无边个罗萨咧这个，对啊，啥个不唔办呀？阿那那嘛，巴查瑞特拉办呀，啥problem？51岁肾友卡鲁，43岁是因为糖尿病引起腰椎病变，需要西药治来维持生命。一家两口因为安尼来陷入困境。这个个案是在6年前哦，开案的时候呢，就是他中了生病哦，他很年轻嘛，那孩子还很小，全部都在求学，只靠他的太太就在学校的食堂那边工作几百块而已啊，就要养整个家庭。那他的丈夫又牺牲了。在慈济洗肾的话，就不用担心那些费用，而且我们又帮他孩子的一些费用啊，啊，生活就比较稳定下来。然后现在他也可以做一些工作了。卡鲁的太太丽拉对住在这几年的帮助真感恩，嘛有着反转手心回馈着住在念头。Tengo sama saya sekarang okay, baik bagi tolong sama orang lain. Bulan 12 saya satu bulan free tak ada sekolah, ada rumah jam boleh hari Ahad boleh.这种精神和友情的陪伴，让卡鲁这一家一旦走出困境，生活渐渐来回归到正常。台新闻庄明月、彭静贤，马来西亚报道。新北市政府设置原住民的老人健康站，已经有7年的时间，今日有700位的长辈做伙来跳健康操，展现成果。700位的原住民老大人对着音乐摆动身躯，大声发出口号。跳跳健康操，活动筋骨，非常健康，精神非常的棒，觉得好舒服，整个放松心情。对，我觉得这个不错，继续传承给我们长辈们。我们做这个做半年了。光彩缤纷的包盒啊，也有各种的装饰品，这拢是长辈手工制作。这个大概要500多个拉环。新北市政府已经推动7年文化健康站。仅仅是今年就服务了16000位的老大人。我们主要是服务55岁以上的原住民的长者，它包括我们的电话问安，然后我们包括身体的一个检测、身体检测服务，然后他们还甚至还做手工艺品，哈等等，所有的全方位对老人的服务，在这个文化健康展里面都有容纳。统计全台湾65岁以上的人已经超过350万，安怎让老大人活了欢喜、活了健康，成为各地方政府重要的课题。台新闻简元吉台北报道。以上是台记新闻的部分，继续国际新闻，咱将时间交予嘉琪。多谢盛文，接下来在国语新闻部分来看到，今年编号第24号的台风纳克利，以轻度台风的威力，在今天凌晨从越南东南部登陆，造成大约有6万户大停电。而根据了解，纳克利目前已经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画面中看到渔船被要求进港避风局，
越南东南部地区的庆和省许多地区降下了100毫米的累计雨量。越南军方派出了5万多名军人协助中部地区撤离超过35000人，目前还没有传出任何人员伤亡的消息。根据了解，纳克利是以每小时10到15公里的速度朝西部方向来移动。法国首都巴黎有多达14000多位的民众上街头进行大规模的游行，呼吁大家停止伊斯兰恐惧症，要还给法国一个包容不同种族以及信仰的和平国度。高举着双手拍手呼口号，上万民众走上巴黎街头，呼吁大家不要再对抱着头巾的妇女有莫名恐惧，停止伊斯兰恐惧症。Juste l'emploi, que ce soit pour les hommes qui portent la barbe ou pour les femmes qui portent le voile, qu'elles puissent pas travailler, c'est pas normal. Il y a aussi le fait qu'elles puissent ni faire de sport, ni aller à l'école, ni donc être élève, mais aussi être accompagnatrice. 一位穆斯林妇女诉说自己遭到歧视的亲身经验。Bouteille d'eau dans les toilettes et j'étais dans les toilettes, elles ne le savaient pas. Elles ont dit, ah bah ça doit être encore Amina, ça doit être Amina vu qu'elle se lave avec de l'eau. Comme si on se lavait avec de l'eau alors qu'en final il y a du papier toilette. C'est des trucs tout bêtes, mais c'est voilà, c'est ça pour beaucoup au quotidien. Si moi je le vis, alors imaginez ceux qui sont voilés. 之所以会有这次大规模游行，是因为法国最近发生一连串的事件。10月3号，位于巴黎的法国警察总部遇袭，连同嫌犯在内5人丧命。事后传出凶手受到极端伊斯兰教影响，案件由反恐专案接手调查。一周后，发生地戎市地方议会，一位极右派国民联盟议员要求戴着伊斯兰头巾的导护妈妈当场脱下头巾，事件引起舆论哗然。紧接着10月28号，法国贝约纳港经船，一名具有极右派背景的凶嫌企图对一座清真寺纵火并开枪伤人的疑似报复案件。On souhaite que, on veut que ça cesse, et on dit stop à l'islamophobie. Et nous, on veut vivre ensemble. Tous les Français sans distinction de race ni de religion, nous sommes des 极右派政党国民联盟领导人马林雷鹏指责参加这场游行的人等于是与伊斯兰激进派站在一起。不过这次游行包括巴黎副市长博萨在内都参加表示支持，希望法国能成为不同种族信仰和平共存的国度。大爱新闻李芳编译。南美洲国家玻利维亚传出了总统辞职下台的消息，外界担心引发社会动荡。Renunciar a mi cargo de presidencia. ¿Por qué decidí esta renuncia? Para que Mesa y Camacho no sigan persiguiendo a mis hermanos, dirigentes sindicales, para que me 南美洲国家玻利维亚因为大选舞弊争议示威抗议不断，在军方及各界压力下，总统莫拉莱斯寻求4连任失败，10号宣布下台。反政府人群上街庆祝结束近3周造成3人丧命、数百人受伤的示威活动。然而，由于副总统贾西亚·里内拉以及今年才刚上任的参议院院长也一并辞职，突然的权力真空加上军方角色不明，目前还无法确定将由谁带领举办下一届总统大选，很可能引起社会动荡。今年60岁的莫拉莱斯不仅是玻利维亚第一位原住民总统，也是南美洲在任时间最长的左翼领袖。从2006年第一次当选以来，任期长达近14年。他照顾原住民及穷人的诉求，以及上任后送波国第一颗卫星上太空、遏制通膨等政绩受到肯定。不过，也因为将土地重划分给穷人、国有化石油产业，以及通过宪法法庭取消连任限制等，引发反对声浪。最终失去人民支持而下台。他的盟友墨西哥、古巴、委内瑞拉等国总统出面谴责政变，分析认为他的辞职将对其他拉丁美洲左派领导人产生重大影响。大爱新闻罗文锦编译。澳洲野火烧不尽，新南威尔斯省首度发布最高层级的野火警告。另外，澳洲政府也宣布最大城市雪梨目前正面临灾难性的野火威胁。绿草地旁，整片森林陷入火海，像是泡沫一样的水从浓烟中喷洒下来。
一位年轻女性拎着水桶快跑帮忙灭火，大火近在咫尺，家门前的大树也烧起来，情况危急。As you can tell by my voice, it was quite a bit scary. So, thank gosh for those blasted helicopters. They're the sight for sore eyes. I'll tell you what, without them, I don't think we would have been able to save that. 惨遭野火肆虐的区域，一片焦黑，物品瓦砾全都扭曲变形。It's right here above. Look, it's that high, bearing down on me. It was like an inferno. It was like the apocalypse, mate. It was like hell on earth.连经常面对火场的打火兄弟也不敢相信自己看到的景象。I'm still gathering thoughts, trying to remember that what it was that I actually did see, whether or not I could believe what I saw. It was an unprecedented event. 澳洲新南威尔斯省还有昆士兰省，十号一共有超过100起野火，造成人命伤亡，上百栋建筑毁损。新南威尔斯省自从十年前引进新的火灾警告以来，首度发布最高层级警告，澳洲政府也宣布雪梨面临灾难性的威胁。We're not out of this yet. There's still a long way to go, and Tuesday is looking a lot more difficult. 摄氏35度以上的高温，加上每小时80公里，相当于青苔威力的风速，让大火烧到2层楼高，情况变得更加危险。澳洲政府呼吁雪梨周边受威胁较大的社区民众，最好先行撤离到避难中心。军方也待命，随时支援救灾。大爱新闻吕芳编译。镜头回到国内来看到，台中龙井昨天下午发生杂草大火，由于风势太大，火势无法控制。消防队表示，在今天凌晨2点才完全扑灭火势，而燃烧面积大约有10公顷。国道3号北上龙井路段旁边的杂草，从10号下午2点多持续燃烧。入夜之后，风势强劲，整个山头陷入火海，黑暗中就好像一条火龙。下午看到的时候，就是十几台这样消防车有没有？然后旁边都周围还有那种小火。啊，我目前看到4点半左右的时候，那边都已经烧光光了。啊，结果我现在下午晚上回来又看到这边又在烧，太夸张了。附近电塔林立，民众很担心会烧到电塔，消防队出动21辆消防车，50-60位警义消全力灭火。人员带着打火把的方式步行前往要控制当中。下午的时候风势比较大，所以火势往东区那边的墓地那边扩大燃烧。那所以我们集中全力往那边的把它做控制。火势太大，面积分布很广，一度还误传国道3号全线封闭。消防队员疲于奔命10多个小时，终于在11号深夜2点多，把整个山头的火势全都扑灭，燃烧面积大约10公顷。大爱新闻台中综合报道。正言上人行脚今天上午在新店静思堂与资深志工谈起莫忘那一年。1991年开启长达8年、共133场的幸福人生系列讲座，当时深入到社区里头，传递美善故事。一朵莲花种在心田，万缕青莲开满人间，这就是上人当初发的那一念的悲愿。一念悲愿要在慈济后山盖医院。1991年4月1号，慈济第一场大型公益活动预约人间净土开跑，筹募建院基金与推广竹筒岁月，和金车教育基金会合作推出绵羊铺满，启发全台湾日行一善。一份钱都是来自于广大社会大众的爱心，所以每一分每一毛一毛钱一角钱都会清清楚楚的去做记录。所以那个整个过程对我来说是人生最美好的岁月。我很感谢我在人生最美好的岁月里面可以跟着慈济一起成长。1991年开始的幸福人生讲座，连续8年来一共举办了130多场。正言上人更公开演讲23场，慈诚委员接棒，将慈济美善故事深入大街小巷。他们写大纲，还要他们写主题，还要下副标，这个连一般的现在的大学生都做不到。就像上人告诉我们，进来慈济是在修行，是在改变自己，然后能够去影响别人。这一颗种子呢，就是因种在心田，一生无量，好好的，适合于，这都是
你们要好好传好，静思缓慢，持济中门。殷殷叮咛，回眸来时路，莫忘那一年。人品典范，承先启后，紧紧跟随，让爱遍洒人间净土。大爱新闻，杨韵慈、徐英豪、李明华台北报道。桃园的慈济志工前往荣民之家关怀，除了热闹的带动唱，也教导长辈们养生之道。桃园慈济人关怀农民之家二十多年，农民节到来前夕更要用心安排。熟悉的爱国歌曲立刻让现场热情沸腾，我伯伯就掉下眼泪了。那时候我觉得很感动，他们的那个爱国心一直是在的。除了爱国歌曲，还有泰国舞表演，热闹又有趣。专业老师带来的养生之道，按按摩、捶捶肩，个个老当益壮。我北北看到我们的活动，他一定会有比较有朝气，啊，有活力。人只要有活力、有朝气，就会有人生，就会有更有希望。参与的来宾就农民之间呐、有相当好的互动，尤其啊带动唱啊、一些歌曲啊、一些表演啊，我们农民啊也积极参与这里。早年奉献军旅，为国效命，如今社会安乐，他们的功劳不可没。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陈文忠、邱婷、王凤娇，桃园报道。马来西亚雪隆慈济志工带着15位印度裔客服班的学生参访博特拉大学，这一趟志工用心安排流程，让学生们感受到大学的校园生活，鼓励孩子们要勇敢追梦。马来西亚雪隆慈济志工带着客服班学生参访博特拉大学，所以呢，我们希望通过这样子一个大学参访，能够让他们看到说真正的大学的一个生活是怎么样的，让他们心里有一个向往，一个激励。15位印度裔学生第一次踏入大学校园，攻占游戏背后有志工的用心。Want to go and ask other or not? Yes. 其实寻宝就是它寓意着寻找梦想。像我们在通往梦想的途中，都会有很多的考验，要一关一关的前进。所以呢，希望通过这样子的寻宝方式，让他们呢一步一步通过智慧、通过努力、通过坚持，通往他们的目的地，就是能够进入大学。啊，干部，三门啊 ，Yes, OK, Yes, good。鼓励孩子勇敢追梦，这一趟客服班学生对未来有了憧憬。I want to be a lawyer. Activity hari ini motivate saya sebagai untuk belajar lah. Dunia ni ada banyak ilmu, kita kena belajar semua. Macam excited sangat nak masuk universiti lepas form 5 saya, lepas habiskan form 6. Macam universiti, kat pengalaman dalam universiti tu memang memberikan saya nak masuk universiti. 在孩子心中种下希望种子，期待有朝一日他们能实现上大学的梦想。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何永康，马来西亚报道。教育部提供机会让准老师们来到海外见习，像是他们在澳洲就看到了当地老师减少了讲课的时间，增加的是让学生们练习脑力激荡的过程。屏东大学教育系硕士生到印尼泗水台商学校当实习老师，教的是3年级的学生。那种软实力上的语言能力是非常好的，对，跟我们想象中那种比较偏远的印尼好像不太一样。还有这群台大师资深远赴澳洲教育见习，像我们可能是老师讲述整节课，但他们是学生演练比较多。像比如说他们数学课可能一整节大概1个小时，几乎有45分钟是他们学生在自己做练习，然后只有15分钟是老师在台上公布题目，所以他们有点像是用自己阅读的形式。先阅读题目，然后思考步骤，那老师只是一个给予提示的角色。不同国家文化差异多，但每校都会遇到不爱念书的学生，这时就看见学校的重要性。就是有些学生，与其让他在外面不知道做什么，对，至少你让他在一个学校里面是一个安全的条件，安全的环境，这对那间学校来讲，他就达到他的教育目的了。您好，胡须。从文化交流也学习他国经验，让这群未来的准教师能为台湾教育尽一份心。大爱新闻，王昭忠屏东报道。来自日本的永歌文化最近安排来到花莲演出。
身穿黑色袈裟，庄严诵念经文，来自日本高野山金刚奖的大师们庆祝创立100周年，来到花莲静思堂展现已经有1000多年历史的日本佛教音乐咏歌文化。それは御仏様の優しい音でございます。私たちは霊唱と申しておりますけれども、その歌と霊唱の響き、これに私たちが合いますと本当に心が穏やかになりまして、晴れ晴れとした気持ちになることができます。2011年東日本大地震以及2018年的花莲大地震，台湾日本之间互相驰援，为了表达感谢，深化交流，与台湾共同揭开100年的美丽序章。その時代の皆様方のご恩に報いるため、感謝の気持ちを込めまして、この時代という静止堂におきまして。ご栄華をお唱えさせていただくことが、この最大の私たちのご恩に報いることになるんじゃないかと思いまして、本日ここで金剛流高山金剛光100周年のお待ち受けに台湾公演をご一緒させていただいたところでございます。透过唱诵咏歌和宗教舞蹈，让信众大德可以感受诸佛菩萨的庄严世界，也让佛法不分地区和语言得以开枝散叶。大爱新闻杨爱婷、翁国家花莲报道。以上就是这一节大爱午后新闻，感谢收看，我们再会。